会播放的视频，介绍我们新州建筑协会。我们协会自今年一月份成立以来，不断发展壮大，到目前已经有近180名付费会员和10000多粉丝，同时还有24家优质理事单位。理事单位涵盖了整个开发建筑全流程的优质企业。那么本场的讲座的 PPT 也将在结束后发到群里，并且本次讲座的视频也会上传到我们的 YouTube 频道，欢迎大家订阅。我想在这里想说一下，就是从估计在明年吧，我们会做对我们全面直播做一个改组，相信会有很多精彩的节目带给大家。我们也会把 PPT 和视频链接发到我们的第28群，就是这个生意交流群。这个本场讲座大约进行1个小时左右。今天的讲座主要分为讲座及问题解答两部分，问题解答大约在10到15分钟。如果在讲座期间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在对话框输入起来，然后我们的主讲人会在最后部分为替大家解答。那么我就直接进入到我们今天的谈论的主题。谈起今天的话题，我相信就是很多人感兴趣，关于 SRATA， 如何能拿到 SRATA 项目，需要注意什么，里边的窍门在哪里。那么在今天我们正式进入到我们主题之前，我们介绍一下我们的主讲人 City Home SRATA 的 Rick。 Rick 本人是 City Home SRATA 的创始人，也是执行董事，同时也是持牌物业经理，也处理物管服务纠纷的负责人。那么除了上面的介绍，那么我们也有请 Rick 介绍一下自己。有请 Rick。 好，谢谢 Tom。 大家好，我是这个 City Home Strata 的 Rick。 我们公司呢是专门做这个物业管理的，就是 Strata 管理，国内呢叫物业管理。这里面呢经常有些时候大家会搞混了，说你们是不是管理这个出租啊租赁啊，我们不是这个传统的这个物业经理，我们是管这个，比如说这个一个 Strata title 大楼的这个公共区域的部分。哎，这个公共区域是大家所共有的，所以这个有一定的区别哈。我们在悉尼呢管理的这个楼盘是遍布整个全悉尼的，我们和接近有上千的这个服务商都打过交道，所以很高兴啊，今天晚上我在这里主要和大家分享一些平时我们和各种这个服务商打交道总结出来的经验，希望能够帮助大家打开一个获得SRATA生意的渠道。我会分享一些内部消息吧，因为这些消息可能大家平时呢都不容易听到，而且咱们这个建筑协会大佬们一直强调说要分享的必须都是干货，所以我今天争取都讲这个关键点。好，那咱们就现在就闲话少说，咱们就步入正题了。好，今天呢我这个讲座主要就是围绕着咱们如何能拿到这个物业管理，就是SRATA公司的这个维修和维护的这方面的工作。那么围绕着这个主题呢，主要是分3大部分来讲解。第一部分呢就是如何能拿到这个SRATA的这个维修和维护工作。第二部分呢就是说你拿到了如何能够做好。第三部分呢就是你做好了又如何能够成为这个 PI 清单上的一员，来源源不断的获得这个好的工作。就是说咱们别一次性的做完了之后将来能够源源不断的拿到更好的活。好，那下面呢咱们就先讲讲这个第一部分，就是如何能拿到这个 SRATA 这个维修和维护工作。那个瑞总我先打扰一下，因为现在有那个听众反映他们听不到声音。听不到声音是我们的，稍等，现在如果群里头有能听到的，就是说有大家能听到我声音吗？能听到请打个一，我来看一看啊，没有声音啊。哎，现在有一，有一。对，那没听到的可能没听到，你在手机上做一下调整，它那个必须得打开 audio 那种方式。对对，可能你要做一下调整哈。那好，那我就继续了，我就简单的重复一下，就是说今天呢，主要围绕咱们这个主题呢，就是分3大部分来讲。第一个呢就是如何能拿到这个 SRATA 的维修和维护工作。那么这里头呢围绕这个主题呢，我们主要是要讲4个部分。
这个拿这个 Strata 这个工作呢，我刚一提到这个话题的时候啊，我有一个特别好的朋友就跟我说，说这还有什么好讲的，咱哥俩好，你这活给我不就行了吗？但是这话还真不能这么讲，因为咱们做这个专业人士都应该知道，你是做这个水工也好，电工也好，或者是你是做这个地板啊，瓷砖啊，你总要有一个必要的这个 license。 瓷砖可能不需要哈，地板不需要，但是你水工电工是一定需要的，还有做防水啊，做除虫啊，对吧？另外你还得有这个必要的保险吧，如果你这些都没有，我给了你的活，如果一旦出现任何问题的话，那最后都是这个 Strata 公司来这个全权承担了。我们曾经有过这个遇到过这种案例啊，这个大楼雇的一个这个水管工，他呢操作不规范，结果引起整个天然气管道大火，一下子烧毁了好几个单元，然后造成了重大损失。那幸亏当时那个不是我们公司经历的啊，那个幸亏当时那个这个水管工他有他自己的这个 indemnity insurance， 所以最后是通过保险来解决了。但是这个索赔的这个金额是几十万啊，大家可以想象，如果就是说是一个没有资质的公司，最后从我们手里头接到的活，然后最后你可能一看出现这么大的问题，这个人这个公司有可能关掉走了，那最后这个责任就由我们来承担，那最后关门的可能就是我们了。所以就是说这个必要的资质是一定要有的啊。另外就是说我还听一个这个朋友跟我讲说，哎呀，你们刷到的活没什么意思，都是鸡肋。但实际也不能这么讲，其实这个刷到活呢也有鸡腿也有这个火鸡，关键就看你能不能拿到。下面我就说一下，就是说这个 Strata 工作呀和这个你从其他渠道获得这个工作到底有什么区别。你说其他渠道都有什么呢？无外乎就是个人吧，还有这个其他的这个公司。那最典型的你从其他公司来获得工作，就是说咱们现在所有的建筑商都是用国内的话讲，就是叫一包嘛，总包。然后在它下面他再把他的这个下面比如说像这个地板啊，油漆啊，他的这个整个的这个内装啊什么的，厨房啊，它再分包出去，所以这个下面就分二包三包，对不对？所以这你就典型的你是从这个公司里拿的活。那么这个区别主要在这几个方面哈，你如果是从这个个人或者是其他公司拿的活呢，那你有这个选择，你可以愿意接这个活也可以不接这个活。有些公司它有自己的市场地位，他说我们公司专接的就是高净值的，或者是我们公司只接这个一定区域的活，或者我们公司只接这个固定的这个民族种姓的活，对吧？当然这是可能印度跟这个咱们没有种姓这一说了哈。但是对 Strata 来讲不行，你是芝麻和西瓜都要接，你如果不接芝麻你也拿不到西瓜，因为你都在这个整个这个选择的清单上，如果给你派了几次活你都不接的话，那么下次这个活就没法再派给你了。所以说大家在处理这个活的时候，就是不能分大小，一定要先把你手里接到的这个活先做好了，然后将来有这个大的这个活你才有机会能拿到。第二个这个区别在哪儿呢？我相信咱们大家做生意的最担心的是什么？我听到的大家我能了解到最担心的就是我最怕被欠钱，我辛辛苦苦把活做完了拿不到钱，甚至可能我这个一步辛酸血泪史啊，我还得去通过各种渠道去要钱去，各种的三角债，欠的比如说少了几百块几千块吧，你说你值不值得去花这个时间精力去真的是去打官司也好啊，通过各种渠道去要钱啊，就是心里头总是觉得很难受，你不要吧你可能你的利润就没了。那如果是欠了这个上万十几万甚至几十万的话，那你就得不惜一切代价吧，你要花很大代价，你要想办法要回来，不然的话你自己公司这运营的血液就没有了，对不对？那么相反在这方面 Strata 有它的优势，因为从理论上讲啊，这个 Strata 呢它是必须得在它的这个账户上要有这笔钱，然后呢它才能够 sorry 啊，我把这个设置有一个地方我给调整一下，你必须得是在这个 trust account 的这个账户里啊要有这笔资金，然后你才能发这个工作单，就是 work order。如果没有这个钱的话，如果严格执行来讲是不能派发这个工作单的，所以在这方面的话 Strata 一般呢是不会欠钱的。如果你能够保质保量说你把这个活做完了，这个钱呢通常来讲都是能拿到的。
所以这方面不需要担心，这是做这个 Strata 这个活的一个优势。那么下面我就讲这个，你做这个 Strata 这个活你要具备哪些相关的资质。最起码你要首先要有执照，你是做水工也好，电工也好，你是 builder 也好啊，你是做这个除虫的，或者是你是做油漆的，它都会有一个这个执照。这个执照不光简简单单的就是说是你个人拿到一个执照，因为我们有些时候呢你是以公司来运营你这个生意的，那么这个时候呢还涉及到一个这个公司的执照，就是这个 corporate license。 哎，这个还涉及到一个细节的问题，就是说大家有时候可能没有注意啊，就是你这个报价上用到的你这个执照的号码要和你实际在 fair trading 注册的这个或者是你相关行业协会的这个执照的号码要一致。不能说你这个注册这个号码是一个，你是你个人的，然后在你的这个公司的这上面你用的是另外一个人的这个执照号码，如果出现这种情况的话，这个你这个报价是不能接受的。所以说这里这个执照这个一致性大家要注意一下。而且就是说如果你是以公司为运营主体的话，要注意你这个要有一个，通常来讲多数情况下你还是需要一个 corporate license， 就是有一个这个公司的执照。那第二个呢就是说到这个保险，最基本的必备的保险，你如果是一个 sole trader， 就是你是一个自营人士的话，你要有一个这个 public liability insurance， 要这个保险。你如果是公司，你又有雇员的话呢，那你就还得要有一个 workers compensation 这个 insurance， 就是说你的这个雇员这块也要有一个保险。如果你这个保险没有的话，那你这个也没法给你派活。那么这个说到这是个保险，其实还有一些其他的那个要求啊，就是说那些呢就对于这两个，这个是硬指标，还有其他的像有一些活涉及到这个 WHS 这个 statement 啊，就是有这个新州政府的 WHS Act， 它那里面要求你要做出一个这个 statement， 就是说我的这个整个的这个工作流程都是完全符合这个安全标准的，就是这么一个东西。那个呢相对来说比较简单了啊，所以说这两个硬指标是一定要有的。下面就说到刚才我提到这个公司运营主体了，有些公司呢有些人呢是用的是 sole trader 就一个人，有些呢是以这个公司 PTYOTD 的作为这个运营主体。那这两种呢都可以，但是呢这个 sole trader 呢通常来讲会你接的这个活的这个价值会受限制，因为毕竟大家都会担心就是说你将来这个承担责任的这个能力有多少。如果是一个公司来讲，通常来讲又有一定的这个 track record， 就是已经营业了相当的这个年份的话，那么就会认为呢他的这个承担风险的能力会更强一些。你比如说上到一定，比如尤其是这个大的金额的这种活的话，我们经历过的这个上百万的这种维修的话，那肯定是不会交给一个 sole trader 来处理的。对，那么这里面还涉及到一个 GST 的问题。大家都知道这个是 ATO 的规定，就是说如果你的这个净收入低于75,000的话，你是不需要注册 GST 的。如果是高于75,000的话，是一定要注册 GST 的。所以你对于平时一些比较小的活，几千块几百块的话呢，这个 GST 有没有呢问题不大。因为我们在处理这个你的这个这一单的这个 invoice 的时候啊，会这个把它输入清楚到底是有 GST 还是没有 GST。 但是这个呢其实也是一种公司实力的体现，如果是一些比较大额度的这个活的话，那么你最好你还是这种注册了 GST 的，最好还是以这个公司为运营主体的。所以这就是说这就是关于这个需要具备的这个相关的这个资质。下面呢就是咱们讲一下这个 Strata 到底是怎么运作的，就是为什么刚才我分享到我那个案例，就是说有一个很好的朋友说那还有什么这个好还有什么说的，你就把活派给我就行了吧。但实际上这个大家都把这个 Strata 给过于神化了，我们没有那么大的权利说这个什么事都我们说了算。就像有一个西人的一个 trader， 一个这个有西人的一个 trader 啊跟我讲说 you are the captain， you make decision。 我就问他，我说 and you make the money， I take all the responsibilities。 他就笑了我说这没有这么好的事情，大家都是这个责任都是要承担自己该承担的这个责任的啊。所以这里面呢这个 Strata 一般是怎么做决定的呢？
通常来讲，在这个物业法里边的有要求，就是 lot scheme 超过100套的这种strata title 的这种房产就叫 lot scheme。 他们当遇到这种3万或3万以上的这种维修的这种工程的话，是一定要求至少要拿两个报价的，就是一定要公开招标的，不能就是说利用这个 full delegation， 就是我们拿到业主联合体的全权授权了，我们就可以来决定，那个是不符合物业法的，所以这个是必须要做的。那么还有呢，除了这个之外呢，每一个物业的这个在业主大会上或者业主委员会上还会设置自己的这么一个权限，比如说1000块、1500块，我就要求你必须拿三个报价。当然这个是指这种非紧急的这种维修了，你如果是这种水管爆裂啊、着火呀、或者是屋顶漏水啊这种，那你不能等，对吧？就得马上就得先 make safe， 就至少先做一个临时的维修，或者是能修的话可能就是当时就修了。所以就是说像这方面都有这个限制的话，那么就决定了他这个做决定的流程就不一样了。如果说是刚才这种限制授权范围内的，像这个1000块、1500块以下的，或者是这种紧急的维修的话，那我们 Strata 是有这个授权可以这个临时处理，可以去这个可以来这个授权给这个服务商来做维修。那可是如果超过这个权限的话，就一定要由这个相关的这个有权利的这个主体来批准了。你比如说这个在业主大会上，他们给这个业主委员会的最高授权是8000，是10000，或者是20000。那么就是说，他们在这个超过这个10000的这个情况下呢，就必须啊要召开这个业主大会，在业主大会就全体业主都有机会来参与投票。当然他不一定来了啊，但是就是理论上你必须要把这个消息和所有的这个信息要发给所有人，让他们有这个机会来参与，在业主大会上来决定。低于这个呢，就是由这个业主委员会，就是每一个大楼它都会选出一个自己的这么一个业主代表，因为日常这个运营的话很琐碎，你如果每一次都召开业主大会的话，那你这个楼就是说这事情决策起来就太慢了嘛，所以就由这个业主委员会来决定。所以这时候就决定了，就是说实际上在很大程度上我们做的这个维修的报价呀，是由这个业主委员会或者是业主大会来决定的。那么授予工作这个流程又是什么呢？授予工作这个流程啊，其实这个地方又是大家要了解的另外一个地方了，就是做的这个授予这个工作的流程呢，不是说我就给你口头说一声，哎，你就去做吧，然后到时候你就开发票，不是这么简单，最起码也要给你发一个 work order， 就是这个工作单。这个 work order 就相当于是一个简单的合同，就是确认你要做哪些事情，要做哪些范围，要接受哪些指示，或者是和什么人联系去 make appointment， 哎，在这个在多长的时间内要把它完成。在另外呢，在 fair trading 这边还有另外的规定，就是说如果你的这个你做的这个维修的工作呢，这个价值超过5000块钱，就要签这个 home building contract 了。如果超过20000块钱的话，不但要签这个 home building contract， 而且还要求你要买这个 Home Compensation Fund Insurance， 这个就是以前的这个 Home Warranty Insurance， 啊，后来就改成这个 Home Compensation Fund Insurance 了。这个就是说我刚才说的，一旦出现这种重大问题的话，哎，有保险公司来兜底，不然的话，你这个纠纷就太多了。业主就认为，这个 Fair Trading 认为这个业主啊是一个弱势群体，所以要对他们加强一些保护，对他们加强保护。那么这个授予工作这个流程呢，就是说你要有这个 work order， 该签合同的时候签合同。当然这个签这个 home building contract 的时候呢，有一些例外，就比如说像电梯啊，这个卷帘门啊，它没有算到这个 home building 里头，所以即使它这个维修价值超过5000啊，可能也不需要签这个合同。所以这里面有这个例外，具体的这个到时候在操作的时候就是由这个 strata manager 来给你指导了。下面就讲到这个付款流程了。一说这付款流程，有些人又笑了，说这付款流程有什么可复杂的，发票发给你，你付钱好了吗？但实际操作的时候这个问题很多呀。首先你这个发这个发票的时候，你这个发票你要先保证你先接受到 work order 了，你才能发这个发票。你没有 work order， 光发这个发票过来是不可能付钱给你的，对吧？
另外一个呢，就是说你做完这个活，如果是小活的话，至少我们得拿到业主的确认，就说你这活做好了，没问题了。如果是比较大的活呢，一般这个业委会还要去确认一下。那更大的活或者是比较重要的一些活，比如说是这个 building defects 这种rectification 这种维修工作的话，一般大楼都已经提前已经任命了这种第三方的检测师或者是这种第三方的这种工程师啊，那么一般还要他们来做个认证，他们最后签收了，然后这个 owners corporation 才能付钱，付出钱去。所以就是这里面还有这个流程在里头，大家别以为这个活做完了哈，就这个万事大吉了，还有这个后续的这些事情要注意。另外我就说到，就是说你发的这个发票本身啊也要注意，我经常说的就是说发这个发票上面不能三无啊，你一发这种三无的发票的话，你肯定不会很快得到付款的。我说三无是什么呀？没有 strata plan number， 经常我们收到的发票是把这个发票发给 city home strata 了，你不是给 city home strata 做的这个活，你是给这个 strata plan 做的这个活，所以那个发票要有 strata plan number，不能放我们公司的名字，这是一个。另外呢，你那个是既然收的是 strata plan 的这个活的话，都会有这个 work order 给你，所以你那上要把那个 work order number 也要放上去，这样的话就减轻了这个 strata account 检测这个发票的这个工作，他我们都要做这个核对的，就是说这个发票是对应的哪一张 work order， 当时这个活是规定的是哪些方面，那么你做的这个是不是符合当时这个要求的。所以这是一。哎，第二呢，就是说你这个活上有没有这个写了这个具体你做的这个工作的时间和这个描述，有没有这个报告，还有这个 causation 的分析，这个也是这个发票上一个通常要求的一个项。你别上来就写了俩字儿，这个工作，那不行，或者是要钱，你得写清楚你是某年某月某日从事的什么工作，哎，多长时间完成的。甚至呢，如果说我们在 work order 上要求，就是说你把这个，出现这种维修造成这种维修损坏的这个原因要写上。这个时候你还要从你的专业角度要把这个原因要写上，比如说这个水管爆裂是什么造成的，认为是这个维护保养造成的，还是人为破坏的，还是说这是认为这个大楼本身的 defect 造成的？你要把这个东西写上去，你不写，那说明你这工作没完成，那这钱也没法付给你，是吧？还有最后一项呢，就是说。你在这上一般也会要写明啊，你这个 warranty terms， 就是你这个质保的这个条件条款也要写上去，你不然的话，这个完了多久可以去找你啊？然后这个业主们该享受到的这个维修期是多长时间啊？这些必要的保护要有的，所以就是说，这个发票上只有具备了这些该有的信息的话，这个你才能得到比较快的付款。啊，我们曾经遇到一个。这个压的比较久的一个 case， 压了可能得有超过半年了。为什么压这么久啊？因为这个公司在他们是修卷帘门的嘛，他们修卷帘门的时候，把这个墙周围的那个墙都给刮花了，都给那个碰坏了。然后当时就被业主还给拍了照片，都照下来了，留了证据了。然后我们就是说，那现在业主委员会一致要求你要必须把这个墙修好了才能付你钱，不然的话这个发票不能付给你。直到最近。他们也顶不住了，然后终于他们说，那算了，你们就去修，修完了从我们这个发票里扣掉吧。所以就这样的话，现在这个事情才解决。还有一个案例，就是说我们不断的收到一个这个从一家服务商那儿发过来的发票，这个发票上呢是给不同的工作用的，但是发票号都是一个，而且呢上面写的这个月份也都是一个，那我们这个。管我们财务的人就质疑他了，就是说，那你这个工作难道都是在这一个月做的，不断的在做吗？哦，他说那不是，那我是在不同时间做。他说那你至少要花点时间，要把这个东西写清楚的，不能说重复的一个发票号，然后无限制的循环使用，那种是肯定不行的。因为毕竟就是说，钱都是从 trust account 里付出去的 ，trust account 这块的监管还是很严格的，而且时不时的你还要面对这个业委会和这个业主大会上这种业主们的监管。而且可能还要做审计，你大的 large scheme compulsory 是必须要一年做一次审计的。所以这个就是说这个付款流程这个需要怎么做。最后呢，我就是说大家不好意思啊，点错了。就是说大家怎么来参与这个报价和竞标。这个报价和竞标这个地方啊，我就想提醒大家一下，必要的包装还是要的。不要太简单了，就两行字。来了就是
一个公司名字，一个价格，然后就等着给你开工作单了。这个有点太轻易了。我就往刚才跟你讲的，因为这个十有八，很多时候呢，这个决定呢是由这个业主委员会和这个或者在业主大会上由业主们来做决定的。如果他一看你这个公司是这个情况，就这么两行字或很简单的一个报价的话，什么资质、什么信息都没有，那你说他会有什么感觉？他第一反应肯定就觉得你这公司不专业，所以说很有可能就在第一轮就把你们排掉了。所以你必要的包装还是要做的，就是说正式的一个公司的 logo 啊，你要有网站最好了，还有你的资质啊，还有就是说，你公司的这个 ABN 呐、GSC 啊什么的写得很清楚，然后每一项的这个工作都这个一项一项的列得非常的清晰，哎，这样的话就是说让这个大家容易比较，而且对你有一个很好的一个第一印象。那下面就说到就是说，我是靠质取胜啊，还是靠价取胜啊，还是两者都需要啊？这里面就是说，传统上咱们可能大家都听过一句话，就是这个时间、质量还有价钱，你只能取其二。这个在通常的这个市场环境下，这个是对的。就是说，你要想有好的质量，你又想要好的价钱，你得花时间去找，你要找到这种质优价廉的这种供应商，或者你说我想要好的价格，啊，我想做得快，那你得付高价，你就没那么多时间去，你就没有那么多的这个时间去跟人家讨价还价去了，对不对？但是在 Strata 这种情况下呢，很大程度上这些因素都被规避掉了。为什么呢？你说这些 trades 都是经过我们千挑万选、大浪淘沙积累下来的，就大家都是其实是有质量保证的，而且呢都是在这个时间要求也都是一致的，就是说这个维修啊是一定要在这个规定的时间内完成的啊。所以就是在很大程度上，就是说你价钱、质量还有这个时间是三者要兼而有之。那我这个时候也遇到过好多人问我说，那我报价我就报一个最低价，或者说我报一个特别低的价钱，我先把活拿到再说吧。这个是一种通常那种心理，就认为这个价低者得之。但实际上我跟你说，在做选择的时候还真不是这么回事。如果你这个价格是远远低于你的这个同行的这个价格的话，那么这个人在做选择的时候，他的第一反应是，你是不是这个你对这个工作的理解不到位，你是不是有一些地方该做的活你没有包进去，或者是你的资质是不是有问题。所以说往往在选择这个报价的时候啊，这个最低的这个价格的这个首先就被排掉了，而相反是会从一个几个比较接近的一个价格里面去选一个这个报价。所以这点就是大家注意，就是说你报的这个价格还是要合理，要贴近这个市场。就是说当然了，你如果运营成本就是低，这就是你的这个优势的话，那你要是把你的那个工作范围要写得很清楚，你别人也能看得到，就是说一看别人做的你都做，甚至别人不做的你还做，你还比他有那么大的价格优势，那你拿的这个活的几率确实就大大增加了。所以这个地方呢，我就是讲了这个第一大部分了，就是这个如何拿到这个 Strata 的这个维修和维护工作。下面我就准备讲这个第二大部分，就是说你拿到这个活了，你怎么能把它做好。这一点呢，我主要想在这一部分呢，我主要想围绕三点来讲，就是这个工作前、工作中和这个工作后。你拿这个 Strata 活，这个开始这个工作前，你都要做什么工作呀？除了你上来马上就安排工人去订这个材料，然后跟业主约好了上门去干之外，你首先要保证你先接到 work order， 先要拿到工作单，没拿到工作单千万不要去做。这个我已经跟很多公司都给他们提醒过。我们就有过实际的案例啊，他工作热情是很好啊，他是这个给大楼做卫生的，看到一堆垃圾，然后他就在周末的时候就花了好多时间把那些垃圾给清理了，然后该有的纸壳都剪成小片儿放到垃圾桶里去了，然后完了就发了张发票过来跟那个大楼要钱。结果我们只能跟他说，抱歉，你这个发票不能付，因为你没有做报价，也没有经过这个业主们的确认，也没给你发 work order， 我们这个钱是没法从 trust account 付出去的，对不起了，你这个钱只能是作为你给大楼做的一个贡献了。所以这个你说你就很委屈，你确实是一腔热情，你确实也做了活了，确实也做得挺好，但是你没拿到 work order，
所以一定要做这个 work order。 你拿到 work order 了，一定要仔细看，不要就是说自己凭着印象，就是说哎，不就这么个活吗，我三下五除二给你搞定了，不能这样的，一定要仔细看这个 work order 上写的具体的要求是什么。比如说上面写了是不是让你先做 make safe， 就是这种临时维修，然后再做这个报价，就是彻底维修的这个报价。因为一般啊，这种高额的这种维修啊，业主们都是希望找几家来比的。虽然你是第一家公司，你过去做了调查，但是就是说，如果说这个一下是五千以上、一万以上这么一个维修的话，业主们还是说希望能做一个比较。当然了，你是因为第一家公司进去的嘛，你这方面有一定的优势，你毕竟对情况比较了解，所以说在价格相差不远，你比别人贵的并不多的情况下，业主们多半还是会选你的。对，所以这一块就是大家一定要注意，你如果没有看清楚就盲目的去做的话，很有可能你又做了无用功了。我们有过这个现成的案例，就是一个这个水管工，他去做一个这个水管的维修，就是在我们那个在 work order 上写的很清楚 make safe and then code for proper repair， 他没有去把第二步他没有去做，他直接就把整个工作都做完了，完了之后这个事就成了一个很大的一个争议。因为他的整个的维修工作是一个8000多块钱的一个维修，那业主们说怎么突然一下变出这么大一个账单出来。在我们心目中觉得这个维修一开始你发的 work order 上可能只写了这个7-800块钱，怎么一下子多出了10倍。这个时候就双方就是在反反复复的争议来争议去，所以这个事情到最后就拖了很久才解决。所以大家在这个地方一定要注意。所以说这个 work order 这块把握好了以后呢，就是你在工作的时候呢还要注意，就是说下面这三点：通知、约定、按时。约定就是说你要按照 work order 给你的这个联系方式要去和这个业主或者是那个租客要跟他约时间，哎，在什么时间什么地点跟什么人去做什么样的活要告知清楚。然后有些大的这个楼盘啊，一般会有这个 building manager， 你要和这个 building manager make appointment。 因为涉及到公共区的维修的话，一般 building manager 他会给你提供这个 access， 会让你能进到这大楼里面，甚至他还要做一定的监管。完了你做完以后他可能还要做一些检查，所以说这个约定是一定要进行的。约定好了以后呢，你还要做好这个通知工作，及时的通知给这个 strata manager， 说我跟谁谁谁已经约定好了在什么时间什么地点会进行这个活，估计什么时候会完成。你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你建立这个信任的这么一个机会，所以说一定要及时通知给这个 strata manager。 你这些都做好了以后，你已经都约定好了，一定要争取按时，不要放鸽子。你除非遇到这种不可控制的因素，尽量不要去晚啊，或者是就不出现了。因为你想一旦出现这种情况，那业主或者是 building manager 肯定会投诉，会发到一个，我觉得会有时候直接就是一个正式的投诉过来，说这个服务商我们认为很不专业，今后请不用再用它了。你说我们一旦收到这样的投诉的话，那今后还能再给你派活吗？肯定不行了，对吧？因为业主已经或者 building manager 给你明确的这个投诉了，对吧？所以这块一定要注意。另外就是说在这个工作中你要注意哪几方面。第一个呢，就是说你要判断，因为你给 strata 做的这个维修啊是公共区域的，是 strata 来负责的。如果是私人区域的问题呢，是要由这个私人业主来负责的，或者是 property manager 来负责的。所以在这块你要有一个初始的判断。你在这块就是说大家要有点时间啊来研究一下这个 strata。我下面给大家结合下面的图给大家讲一下，就是说这公共区一般都是哪几部分。这个图呢是一个 Benjamin Lawyers 他们在这个分析这个案例的时候经常用到的这个图。那么说是 strata 嘛，所以在每一个这个 strata title 这个大楼啊，它都会有一个 strata plan， 就是说它都要在 land title office 注册这个 plan。 那么在这个 strata plan 上就会明确的这个画出大楼的公共区域都是哪一部分，其实就是这个 strata plan 上它那个粗的那个实线，那就是大楼的这个公共区域部分。然后它里面还会有这个具体的这个说明，就是说明你的这个 private space 是哪一部分，然后你的这个 private space 到了一定的这个高度或者是深度以下就又属于公共区域了。就是说我们见到这个 strata plan 那个小字部分，比如说规定说地下2米再往下就又属于公共区域，你不能随便去动了。为什么？因为那个地方可能是走那个公共管道的部分，
你不能随便的去把它给碰了，或者是三米以上又是这个公共区域部分了，因为那个就影响到这个其他人的这个生活了。所以就是这些地方都是大家要注意的。这个我给大家举一个小例子，就是说经常有人说，哎呀，我又买了一个物业，这个物业怎么好怎么好。然后我说你买的是这个是里面这个楼听起来是很好啊，但我说你买的是空气。他说不对，我这个花了大价钱了，我甚至都接近百万买的这个房子。我说我为什么说你买的是空气啊？因为你的这个基本上你的这个四壁啊都是公用部分，你自己是没有权利随便的去做更改去做维修的，所以只有这里面这 airspace 是你说了算，你愿意放什么家具，你愿意放个什么画，愿意这个里面涂成个什么颜色，这个是你说了算的。所以就是说这个公共区域，你们如果看大家来看一下这个图的话，你可以看到这里面哈，大楼的这个承重墙啊，这个天花板，这个原来的这个地砖，原始装的这个地砖，你的这个阳台上的门啊，还有你自己的入户门啊，这个外部的这个窗户啊，这些基本上都是这个 common property 啊，公共区域，还有你的这个原来做好的这个防水层啊，还有就是说是大家共用的这种管道啊，包括是在你通过这个公共区域来走的这个电线和管道啊，通常来讲也都是这个 common property 啊，还有就是说这个大楼作为 boundary 的这一部分。boundary 是什么？就是说界限于你自己的这个物业和别人的物业或者公共区域中间的这个 boundary 的画的这个实线这块，哎，你的阳台，这个阳台的这个边缘这块，它也是公共物业，包括你的车库门啊什么的，这些就是大家做一个这个通常的了解。具体的呢，你如果不明白，向这个 strata manager 问清楚再做，别这个一腔热情的上来就做，做错了就做了无用功了。那么这个私人部分有哪些呢？你比如说典型的地毯，这个肯定是这个私人区域的，还有你的这个里面这个隔断墙，还有就是说是后来自己业主装的这些瓷砖啊什么的，这些防水啊，还有就是说你里面这个洗澡盆啊，浴盆啊，自己装的这个洗脸盆啊，这个落地灯啊，电视柜啊，家具啊，这些肯定都是你们私人的了，对吧？当然公共区域这块有个例外啊，大家要注意，很多大不是很多了，是每一个大楼都有自己的 bylaws， 有自己的管理规定。在这个管理规定里，它会有这个具体的这个规定的，就是说即使这个是公共区域或者是公共物业，它也把它划成私人的责任来做维修和维护。这个就是说典型的一个例子，就是说你们这个很多大楼上就有这个规定啊，说这个放在楼顶上这个空调的主机虽然放在了公共区域部分，按道理来讲这应该属于是 common property， 但是在很多有不少这个大楼就在这个 bylaw 里面就说，如果这个虽然是 common property， 但是是给一家单独使用的，就是 exclusively used by one lot， 它也是把它归成这个单独的这个业主的这个责任来做维护保养。如果有这个 bylaw 的话也要注意，所以这块尽量多问清楚。哎，其实就是说你要搞清楚这个是谁付钱，是 strata 付钱还是这个私人来付钱。如果是一个有经验的这么一个给 strata 做维修维护的这么一个服务商的话，他通常都会自己会有一个预判，就是这个工作一般是会谁来负责的。如果他认为是私人来负责的话，他通常如果是白天的工作时间，他都会跟那个 strata manager 很快的沟通一下，说我们遇到这样的问题了，现在发现应该是私人造成的，所以说要不要跟这个私人你们来确认一下，他是不是同意让我们做这个维修，他来付我们这个钱。如果他不同意，他不确认的话，可能这个活我们就先放这儿了，由他自己私人来这个找他的 contractor 来解决了。如果是这个 after hours 的这种的话，他可能就会跟这个业主或者这个 tenant 这个租客要有一个沟通了，就是说你这个活我们认为是你私人造成的问题，你现在是不是能确认我们给你做完了你当场就能把钱付给我们，或者是说你要给我们写一个书面的东西啊，是怎么就这样的，就要这么一套这个保护的这个策略在里面，不然的话你可能这个事情你做完了你拿不到钱，对吧？这里面就是说给大家做一个这个一个小知识的普及，就是说你要想更了解更多的这个 common property， 哪些一般算 common property， 哪些一些算是这个私人的这个私人区域的话，你可以去那个 fair trading 去查那个
Common Property Memorandum， 这个呢是这个 Fair Trading 最新出的一个版本，就是里面基本上就列出来了哪些是公共物业，哪些是这个私人物业的这个部分，所以你可以自己去了解一下。我们现在一般在给那个新的物业注册 bylaw 的时候，就把这个 Common Property Memorandum 一块就注册到 bylaw 里去了。这样的话，就是说容易分清责任，不容易将来有这个纠纷产生。好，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就讲了一下这个哪些是公共区域，哪些是私人区域了。第二个就是工作中啊，你一定要注意要取证。什么取证啊？你工作状态前是什么样子的？拍了照片，做了描述。你工作完以后是什么状态？再把它拍了照片。你工作中如果一旦遇到了这种意想不到的问题了，马上做记录，马上拍照片，这些非常重要。你如果说事发以后你没有任何的证据的话，那么很有可能这个事情说不清楚了，最后造成的损坏也好啊，造成的额外的这个损失也好啊，最后很有可能就由你来承担，因为你没有证据，对吧？所以这里面就讲到这个沟通啊很重要，就刚才我讲的，你如果拿不准，及时跟 strata manager 沟通，了解这些情况，或者是说这个中间这个出现意外情况了，及时的这个取证，然后也要做好书面记录，及时的发给这个 strata manager 做这个沟通。这个就是说到第四点，就是说授权啊，如果你中间说发现这个活比你预想的要多出很多的这个工作量，这个时候呢，你要一定要及时停止，要及时报告给 strata manager， 拿到授权以后再进行。如果没拿到授权，你就去做了，很有可能将来又成为一个纠纷了。所以这就是工作中你要注意哪些地方。第三点呢，就是说你工作以后你要注意哪些地方。工作以后啊，你还是要先注意取证。你工作完了之后，先把这些你工作前、工作后的这些照片啊什么的，你要把它留档。因为经常遇到的就是说，业主们或者是这个租客投诉了，哎呀，我家里面有个什么什么东西，结果你们这维修工来了以后就坏了，或者什么什么就不工作了。你如果没有一个证据的话，那你就很难说清楚了，对不对？但是你如果有一个非常清楚的说明，你看我在我工作前这个东西就裂了，就坏了，这是照片，在我工作前这个东西就已经出现什么什么问题了，这个时候就是说啊，很容易就这个事就分清楚是谁的责任了，对不对？黑与白，你也就把自己保护好了。恢复是什么意思啊？恢复就是说，你比如说你修的是管道，你把人家墙给凿了一个大窟窿，然后你做完了，你要把这个墙要还给恢复成原样，要把它补上，要刷上漆。然后你说我是做水管工的，我做不了这活，做不了怎么办？做不了，那你这个水管工的活以后你可能很难接了。为什么呀？因为你这样的话你造成了额外的工作了呀。你做完水管工，然后就留着这个一个墙里的一个大洞，然后地上都是水啊泥啊的，然后你就走了。那你说最后业主会不会投诉啊？十有八九会投诉吧。投诉了以后，你说 strata 还得再另外找其他人再来给你收你的尾。那你说你这样不就做成一个烂尾工程了吗？今后你再想再拿活是不是就困难了，对吧？所以最后就说到一个，还是这个沟通啊。你这个活完成了，圆满的完成了以后，还是要及时的通知给这个 strata manager， 然后把你的这个中间发现的这些问题都要通过书面整理好，通过电邮发给他。不要觉得说哎呀，现在有微信，现在有短信，我就通过这个发，那个不是一个良好的一个渠道。因为现在最好的这个留证的取证的这么一个方式还是电邮，这个东西就是说是一个书面的证据。因为将来你要说打到这个 Fair Trading， 打到 NCAT 去的话，就是仲裁庭或者上了法庭的话，那么这个电邮直接就可以作为书面证据了。你要是说弄到微信上，那你还得在里面倒来倒去，到最后还得证明这个东西是不是一个官方渠道，就麻烦了，对吧？所以说这就是你拿到这个 strata 工作的时候，你怎么能把它这个做好，就是说总结的这三点。这里面我最后再强调哈，重要的事情说三遍，沟通沟通沟通，一定要注意多沟通，千万不要自以为自己知道了就凭着自己的这个判断和理解去做事情，很有可能你的这个判断和认识是错的。如果一旦你认的是错的话，很有可能就是将来造成你的这个工作白做，或者拿不到钱，或者花很多时间来反反复复的去到现场去做这个修补啊什么的，就这个让这个活整个就没利润了。好，下面我就讲这个第三部分了，就是说你把这个活也做好了，然后呢
大家对你的口碑也不错，那你如何能成为这个偏爱清单上的一员，获得这个金饭碗？就是以后一有这个活，我们第一时间想到的就是你，这个也很重要啊，你不能做成一锤子买卖啊，对不对？你好不容易做好了这个活了，也建立好口碑了，那今后你这个再有好的活，比如说我刚才说的那鸡腿儿或者是火鸡，上百万的、上万的、十几万的这工程想不到你了，这个就没达到你本来的目的，对不对？所以就是说你是要金杯还是口碑？我们有很多这个维修商啊，恨不得在这个一单上想着把自己一口吃成个胖子，这个不断的在自己做 variation， 就自己往里加活啊，这儿不行那儿不行，这里加那里加，那你搞来搞去把业主给搞烦了，把 Strat Manager 也给得罪了，那你今后就别想再拿活了，对不对？所以你还是要建立起一个长期的这么一个目标，要拿这个口碑。第二个呢，就是说这个也很重要，就是你的 reference， 你做好了一个活了，哎，趁着业主也高兴， Strat Manager 也高兴，争取赶紧拿个 reference， 你给我写两句话表扬表扬我呗，对吧？我给你干了这个活了，也花了那么多时间精力了，你也对我支持一下呗。有了这个之后，今后你再去做报价的时候，你再去做宣传的时候，你把它加上去，这个对于一些不明真相的业主来讲，他说，哎，这公司还不错啊，一看有这么多的这个好评，这个就是说你平时注意积累一下。第三个呢，咱们就说讲这个要多沟通，勿忘我嘛。你做完一个活，然后你好久你都不理这个 Strat Manager， 你也不去跟他经常联系联系的话，那有时候他可能想不起来你了。我说过就是说我们可能接触都是上千家的这种各种各样的服务商，那有时候可能真的是一时半会儿想不起来你，对不对？但正好你经常有报告一些问题啊，或者有一些交流啊什么的，说哎，正好好像最近就有类似这方面的这工作，那就可以给你发这个询价单了，对吧？这个就说到就是说你成为这个偏爱清单是很重要的，虽然我们可能跟上千家的这个服务商打交道，但真正经常用的可能不到100家，甚至50家都不到，就是这样的，就是大浪淘沙，不断的筛来筛去，把最好的留下。第四点就是说，这个业主业委会的满意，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我刚才也讲到了，你一旦说这个业主业委会对你不满意，他们把你给放上黑名单了，那 Strat Manager 是没有任何的这个办法来再继续给你派活的。所以说，一定要争取让这个业主和业委会满意，要跟他们进行一个良好的沟通。你去到人家里面的话，你要对人家家各种各样的风俗啊，或者是家具啊，或者是摆设呀，都要尊重，都要尽你最大的努力去保护好。你比如说你去给人家做油漆，做这个修理天花板啊，哎，你把地上铺好了东西，保护好了别落灰尘，完了之后把这些灰尘打扫干净啊，然后去你屋里头很礼貌的去把鞋脱掉啊什么的，这些都很重要啊。我们遇到过一个这个很严肃的投诉啊，就是那个维修工人去到人家里面，穿着很脏的鞋就进屋了，这还不算什么，当着人家面在屋里就抽上烟了，人家里还有小孩子，对吧？所以说这个就一个很严肃的一个投诉，所以这些东西一定要注意啊，一定要注意。第五点呢，就是说你注意你提供的这个报价单啊，一定要简明。我曾经遇到过这个报价，几十页吧，我看来看去，看到最后我也没看到我想要的。到底你这工作范围是在哪儿？到底你价钱报在哪儿？找来找去没找着。后来这个打电话，他告诉我看哪个部分在哪个小字部分，这个就刚让 Strat Manager 就很头疼了，对不对？他要花很多时间去找，那 Strat Manager 还要花这么多时间，你要给那些不专业的这个业主们来看到，那就更头疼了，对不对？看来看去，听说这公司啥都没报啊，那没法决定，这个就排除掉吧。那你可能就失去一次机会，对不对？还有就是说你要专业，我们不期待着说你这个是大而全啊，什么都做，你又做除虫，又做扫，又做清洁，又做这个房顶维修，又做防水，然后还做隔断，还做这个地砖，你这样的话，你这个什么都做，就相当于我觉得什么都不做。所以说最好是在一个行业里你做专做精，当然 builder 除外了，那 builder 他本来就是个总包嘛，他就是说是一个综合的，他就是说各个方面他都能修，在一个 builder license 下，他可以去让人来做防水啊，他找他的 service 再来做这个隔断啊，做厨房啊什么的，对吧？但是尽量你要做专业，就在这个行业里面你把它给做精了，给它深耕了。第三个就是说你要快，因为一般出现这种维修啊维护的工作的话，但都是这个业主已经出现了很严重的问题了，你说家里漏着水呢，
家里头这个屋门关不上啊，或者是家里头有各种各样的这个有小孩子啊，你这个窗户漏风啊，冬天很冷啊，一定在尽快的时间内给完成。你不要到时候我们遇到有的这个 trades 派了一个活了，也说好了什么时候能做完了，结果两星期一问还没开始呢，说为什么没开始啊？哎呀，各种各样的理由就上来了，我们工人不行啊，我们材料没有啦，遇到病毒了。现在这病毒是一个很普遍的一个借口，不是借口，是一个原因了。一说什么都是说，哎呀 COVID-19 啊，这个工人都不愿意干活， COVID-19 业主不让进啊。我说那怎么有的公司就能进去呢，有的公司就能完成呢？就是说理由有一千种，你要真想做的话，你总有办法能把它做成了，对不对？还是要重视起来，要在尽量快的速度给它做完。最后就是说这个一行推荐啊，你同行可能人家推荐你的这种可能性不大，除非他觉得自己这活也拿不到，或者觉得这活难度比较大，可能推荐你。但是不同行之间推荐还是比较好的，比如他是做水管工的，他做着做着他发现这个地方是要电工的工作了，那想到你了就把你推荐上来，这个就很这个顺理成章嘛。他比如说他是做防水的，做着做着然后发现这个底下这瓷砖有问题，哎，他需要你来做个瓷砖啊，或者是说这个做完这个管道维修了，然后这个要给这个墙上漆啊，然后他把推荐给这个油漆工来。所以就是说这些一行之间的推荐，就是说你还是建立在自己有一个良好的口碑的基础上，你能够跟大家长此以往的就是说保持一个良好的关系，这样的话就是说你才能获得更多的机会。所以这个就是说我们根据我们实际经验总结出来的这些一些要点，大家要注意，就是怎么你能够让你成为这个PN清单上的一员。那下面我们就是说在进行这个问答的这个时间之前，我先简单的把我们公司介绍做个小广告。我们公司是这个 City Home Strata 宝城物业管理。我们呢这个物业呢也遍及整个悉尼了。我们公司呢主要有几个优势了，就是我们的物业经理呢这个华人西人都有这个平均10年以上的这个行业经验，所以说在这个各种各样的这种复杂的案例都很熟悉，尤其是在这个住宅商业工业这种strata 物业这方面，还有这种复杂的 building management committee 啊，多层级的这种 community association 啊，我们都有这个非常丰富的经验，包括我们给很多的这个开发商提供的是从设计规划阶段到后期管理的这种一条龙的服务。这个呢说起来简单哈，但是在很多大型项目上经常遇到的是这种stage 的 strata plan subdivision 还是 stratum subdivision， 这个是这种专业名词了。就是说你在一开始的时候，在你的规划阶段就要把你后期的这个管理的这个结构就要决定好了，不然的话你到后期到快拿 OC 的时候你再说哎呦我想把这改改那改改，可改的空间不大了，或者甚至就不可能了。另外就是说我们也比较重视就是学习最新的这个法律法规，像最近我在这个咱们群里的分享一些文章，就新的这种 Design and Building Practitioner Act， 这个是关于这个 Building Defects 方面的，第一部分今年7月1号已经开始执行了第二部分明年的7月1号开始执行，还有这个 Residential Apartment Building Act， 这个是说今年9月1号开始执行了，这个是影响到这个从建筑从业者，尤其是咱们的建筑商开发商啊，现在政府有权利去叫停，认为你这里有严重质量问题或者是有哪些不合规的，可以停止你这个颁发给你 OC， 停止让你这个 strata plan 注册，这样你损失就大了，你提前至少要6个月之前就要向政府报备了，告诉他说我这个大概房子什么时候能完工。所以就这些法律法规，最新的法律法规我们都是要经常去参加各大律师行的这种讲座，包括这个行业协会，像我们也是这个strata community association 的这个会员啊，经常去听他各种各样的讲座，有个必须要听，虽然花时间但是这个很重要，一定要听。我们每年都要有这个 CPD 啊，就是说你必须要学这些新的这些知识，你才能拿到你的 license 的这个续约的就是续你这个 license 这个权利。另外最后呢，我就是说我们公司呢立志就是5年之内成为行业内服务最好的公司，我们也不想成为最大，我们也不想成为最赚钱的，就是说我们想踏踏实实把这服务做好，就成为这个服务最好的公司。
如果大家有这个 Strata 方面的问题呢，欢迎跟我联系。我下面有我的电邮 rick@cityhomestrata.com.au， 还有电话啊，还有这个微信。那个手机对不起，我就不在这里放了哈。因为手机我就怕万一被租客拿着了，到时候我这个周六周日还有这放假就没法过了。对，大家可以加加我的这个微信，或者是打我公司电话也行啊，或者是就是给我发电邮都行，好吧。下面咱们就进入这个答疑的这个时间了。那就是说大家可以把自己的问题都放到那个留言里吧，就是咱们这个 Zoom 是有这个 chat 的这个功能，就是在那个 chat 那里头大家留言，然后我看到了我就给大家回答解答一下，好吗？刚才有位朋友在这个群里问公司保险包括什么，他没听清楚这个英文名字。保险包括哈，首先主要就是两个，一个呢是这个 public liability， 一个就是这个 workers compensation。 因为你是公司，你要是雇工人的话，那么一般来讲你要去申请一个 works compensation， 就是说你的工人如果受伤了或者有问题了，对不对？然后这个要有一个保险来包。还有我讲到一个第三个，就是说如果你做的这个工程是20000块钱以上的 home building 这个工程，一般他这个政府是要求你要买这个叫home compensation fund insurance， 这个就是一个兜底的这么一个保险，万一你这公司出现任何问题了啊，有些公司出现意外的事情了，这样的话会有一个保险来兜底，来保险公司负责维修。那大的公司呢可能办一个这个每年的这么一个年费的这么一个保险，小公司呢可能就是一票一买，就是买这个的应该是一个政府的一个背景的一个公司，政府部门吧，叫 iCare， 应该是这个。对，好，在群里头不知道看看有其他朋友在。现在看没有新的。还有几分钟，然后就我来总结呀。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把这个问题放在那个 Zoom 对话框里头。这样的话，我们这个机会真的很难得，请 Rick 来专门就刷他这个问题来讲解。我觉得今晚的讲座不仅仅是对那个很多承包商来说，就包括很多业主，包括投资者，就说听完这个话题以后，你对这个刷他有一个整体的了解，以后遇到问题会怎么办，怎么去解决。作为业主的话，你们有什么权利，以及怎么样跟去 Strata 公司去交流？我觉得在这场讲座里都，Rick 都谈到了各个方面，所以我觉得这个话题其实真的是蛮大的。在讲座之前，我跟 Rick 开玩笑，就是说回到那张图的话，就图上每一个细节的话，都可以抛细讲这话题三天三夜讲不完。是是是，每一个区域每一个角落都能给你找出故事来。对，都有实实在在发生的案例可以跟大家讲。是的，所以说展开了讲确实有很多很多事情可以讲的，将来有机会我可以再给大家再讲那个更多其他方面的这个注意的地方案例啊什么的。然后那个我看有一个问题进来了哈，下面情况属谁负责？车库门维修、浴室防水问题、厨房水槽堵塞，这是应该是个业主问的啊。我这行，今天我稍微给你回一下，刚才我给大家讲了哈，首先这个有 Strata Plan 和 Bylaw 来管的，所以说你一般这个车库门啊，你去看你这个 Strata Plan 上十有八九这上面是一个实线，是代表的是你这户的这个 boundary 的。哎，这上怎么会出现这个线呢？是我碰到了。哦，没关系，没事。那十有八九这个是你的这个你这户物业的这个 boundary， 车库门呢就是属于公共区域，但是呢这个 Bylaw 有可能会有这种额外的有这种不同的规定在里头，说这个车库门是你被你独家使用的 ，exclusively used by individual lot， 所以是这个私人业主来负责，这种就是 case by case 了，没有一定之规。但是就是说，通常来讲，这个车库门是这个lot boundary 是由这个 strata 来负责的，啊，浴室防水，刚才你看这个图人写了啊，这个浴室防水就是说，如果你这是原始的瓷砖、原始的这个 waterproofing 的话，通常来讲是 strata。啊，如果说你这是后期自己又重新又把瓷砖打掉，又重新自己加了新的瓷砖了或者什么的，那这就是你自己的责任了。一般你做这种维修的话，都会要通过一个 bylaw， 都要经过 owners corporation 批准，因为你这涉及到改变公共区域了，对吧？
厨房水槽堵塞，这个十有八九是你的私人问题了，因为这个是在这个公共区域以上的，你自己通一通。如果说是在那个你的这个地板以下的这个部分堵塞的话，那要看了，那掏出来的东西是什么？那掏出来的东西是你家的这个残余剩饭的话，十有八九这个责任要找你了，对吧？如果发现是里面管道裂了，或者是出现这种问题的话，那是Strata的问题，对吧？哦，下面又一个问题，把洗衣房改成卫生间，然后把四十多平米的客厅加一堵墙，变多一个房间，是需要向Council申请吗？这是蛮有创意的，这个也是经常业主们做的一个事儿哈。这样的话一下多了一房，房客跟我说两房变三房，愿意多付租金，是确实挺有吸引力。通常来讲，你这是改变了这个房屋使用了，就是说每一个房屋都有自己的这个当时的这个控规的规定，就是说容积率是多少啊，允许住多少房子啊。通常来讲，你这个要有这个Council 来批，而且这个你这个要加一堵墙的话，你这个墙除非你是那种 freestanding 的，你不要 attach 到公共区域上，你要 attach 到公共区域上的话，那么你这肯定要 owner's probation 来批。凡是你涉及到改变公共区域的，你说你把这个洗衣房变成卫生间，那你那管道要不要接到这公共的这个 sewage pipe 里去啊？肯定要接到公共的排污管道里吧。那你就要涉及到改变这个公共 common property 了，又要开业主大会，然后 special resolution 75% 的业主同意，或者是 no more than 25% of the financial owners object。 所以你的这个问题还是要慎重处理，不要自己随意的去做，有的时候是会受接到这个 council order， 然后就让你重新给那个 reinstate 恢复到原样。120多平方的两房单元房，房客说客厅太大，还有两个 sunroom。 是啊，是挺大，但是就是说再大它也是有它固定的容积率的。我们遇到这个楼里面盖了好多的这个 storage， 就是当时确实还剩了好多空间，那开发商说那空着也是空着，我盖成 storage 吧，将来就是说还可以给你们这个 strata 用一用，或者是怎么着，但是他没办法改成。如果说要像你这样的话，他如果能改成多几套单元放出来的话，一下多卖了好多钱，是不是？所以不能自己不能轻易随便去改变的这个控规的。我们反正将来呢有机会还给大家再多讲这个其他系列讲座。我其实之前还讲了很多专门给业主讲的，就是刚才这两位朋友问的问题哈，就是说大家经常关心的物业费为什么贵啊，什么哪些维修该由 strata， 哪些是由该个人的，出现纠纷怎么办啊，我们怎么实现业主权利啊，这些讲座我可以今后有机会从在这个其他方面再给大家再给大家讲一些啊。另外包括我们后续如果有机会，我会给那个这个开发商啊也会讲，就是说开发项目注意哪些跟 strata 有关的问题是需要来这个是需要在尽早做这个准备，尽早做好，尽早这个把它给做的周全一些，不要到最后引出这个大的麻烦。其他人都是缺席的，那没问题。这个物业法已经规定了，就是说现在新的物业法就是以现场到会的人数 financial owner 就可以 declare the quorum。 现在这个新的物业法就是2016年11月30号通过新的物业法，就是说 strata manager 或者是这个会议主席是有权利就以到会人数来作为法定的这个可以做决定的最少参会人数了，就是说哪怕就一个人等半个小时，这个大会主席也可以宣布就以这一个人的意见作为整个 owners corporation 的意见了。哦，是吗？对，这个，所以说你就只有四五户参加没问题，你把这四五户搞定就行。好，对，现在时间大约8点，还有一个新的问题是吧？那我再回答最后一个问题。请问如果 building 里面有给车专用的电梯，那么对于没有车位的 unit 是否需要承担电梯啊？这个是大家一个经常问到的问题啊。这东西我又不用，我干嘛也要这个交钱？这个听起来是公平，是公平的，但是也不公平。我给你举个例子哈。经常有这个楼里面这个有一个 single plan， 就是在 Homebush West Homebush 那边1000多个 lot 就一个 plan， 那里面可能得有十几个 building 吧，有1号楼2号楼1到10几号楼，
那你说这一号楼里的电梯坏了，那十几号楼的那些人就说了，跟我有什么关系？互修，不着急。那你这个大楼里面就这个不停的这个有人来投诉啊，说为什么我们这个这么久都不修？物业法规定了，只要是在你这个公共区域是 strata plan 向下的，啊，这个就是所有的业主按自己的 unit entitlement 来共同承担，没有这个例外。那你说这不公平？这又是公平的。那你说你这个房子卖了以后，你买了这个新房子，那原来那业主他要求说，我把我之前投的那个 capital works 放的，我也要求 refund 过来给我，你觉得这公平合理吗？那他说之前我投了那么多钱，做了这个给大楼，贡献了好多钱去装了这样那样的升级啊什么的，那我走了以后，你是不是这新业主把钱要退给我呀？这个你觉得公平吗？所以说相对来说啊，这个就是物业法规定的，这个是不公平中的公平，所以这个是需要大家要理解的。虽然你不用，但是它也是你大楼的这个设施的一部分。你要想要没有这个设施，你这个大楼整个的价值就受到影响了，对不对？好，谢谢谢谢。一家做专业清洁15年，专门做物业清洁和这个消毒用品供应商和生产商。哦，当然有了，你有我的那个电邮吧，到时候把你公司的这个情况你用电邮发过来，对吧？我们一般都要找一个第三方认证公司，要先那个认证一下，然后你只要进入到我们这个选择清单里的，将来有机会就可以让你报价。你做这个物业清洁是这个私人的，就是每一户的这种单独的室内的这种清洁，还是说给 Strata 做清洁的？没关系，你可以都在你的电邮里说清楚好吗？可以跟那个我们的瑞克私聊，因为他的微信号都在上面，然后可以加一下瑞克的微信号，单独聊。对，那个今天受时间所限吧，就是说到8点多了，真的这次讲座我都很精彩。瑞克从各个方面吧，就是说把这个关于 Strata 对于承包商他们怎么样能争取到这种合作的合同啊，各个方面讲得很详细，而且旁征博引，我觉得举了很多精彩的小例子，这种给大家一种很明显的就是一种感觉，知道是怎么样去做。今天就是说之前，因为我们也知道瑞克是很忙，在百忙之中抽出时间来演讲，为大家讲解这个。我们希望明年我们会有陆续的节目推出，这样的话就像瑞克说的，专门就业主他们所面临的问题和很多想法，就是说做一个单独的讲座。那么受时间所限，我们今天的讲座就到此结束。在结束之前呢，我想说一下，就是说在今年我们新洲建筑协会的线上讲座节目到今天就基本结束了，但是在12月9号我们有一个线下的活动，是我们的新洲建筑协会法律指定顾问Brand Lawyer 他们会在 Open， 就是说我们有办公室办一场线下的法律解答，是关于建筑开发各个方面的，12月9号的晚上7点到8点半。届时 Brand Lawyer 的创始人包括 CEO 还有他们的顶尖律师会到场为大家解答。我们会陆续把一些相关的信息通过客服号发到我们的群里还有朋友圈，欢迎大家关注，也欢迎大家参加。那么今天感谢瑞克的讲座，还有我的同事高登提供的技术支持，谢谢大家的时间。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而且我也感谢这个新洲建筑协会来安排这次讲座，给我这次机会，他们在背后做了大量的准备工作，所以在这再次我也是对他们的这个细致的工作表达感谢，谢谢谢谢。